I don't know. 你喜欢吗 It's tasteless. 有点苦，没有，有点凉凉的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一清早我们有俩坐上公交车去市中心。今天雅雅有个演出，所以我基本上从早上9点要在市中心逛游到晚上，他演出结束才能回来。这就是做妈妈的日常哈，我也很开心，为了女儿服务。雅雅进去彩排了，在外面走走。今天天气不太好，周六。来看一下都柏林的市区，没有繁华的景象。都柏林的传送门。阿丽亚，喂，阿丽亚。我们现在去找饭吃，去吃中餐。来中国的，来都柏林的这个什么唐人街，所谓的Chinatown。那种。我们现在阿丽亚拉到了，我们现在那个中国城的那个红烧兰州拉面吃牛肉面，这家的牛肉面特别好吃。点的酸辣牛肉面，而且就开始吃了，好烫。你的有辣吗？你可以自己加辣。我的一看就好辣，酸辣，哎呦，流口水了，赶紧吃。你还加吗呀？我已经加了。今天要辣过瘾。我又把阿丽亚带上路，点了一个黑暗料理，皮蛋拌豆腐。你吃吗？你吃一点黑的皮蛋，看你喜欢吃吗？皮蛋我不喜欢吃。The black egg, no. Not bad, right? Not bad. 皮蛋，什么味道？不能多吃，它含了很多铅，偶尔吃没关系。I don't know. 你喜欢吗 It's tasteless. 有点苦，没有，有点凉凉的。能接受吗？好像接受不了。What is that? When I get up off this ground, I shake my legs back down to the ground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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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round. 还在练习。你的嘴巴不用涂口红都已经很红了，阿丽。我要。I am not telling the past I've been a nasty. They weren't kidding when they call me well a witch. 你涂了口红了是吧？没有，怎么像涂了口红一样的 ？Let's see. Yeah. 哎呀，今天陪着女儿一天，现在出太阳了。下午他们晚上7点半的演出，我在这个小公园里面坐一坐，得等3个小时。当妈的不容易啊，当小朋友也不容易，也很辛苦。大周末的，然后出来表演。繁忙的购物中心，繁忙的购物街 ，Henley Street。来看一下都柏林的地标，这个顶天立地的神针。大柱子，我们叫它大柱子。这个建筑很奇怪哈，我是没搞明白，它这个是干什么用的？直冲营销。
天气那么好，我就带大家来看看都柏林的街景，简单的看一下。你看一出太阳，穿什么衣服的人的都有，有穿裹着厚厚的冬衣的，也有穿夏天衣服的，有点小风，还是有点凉哈。太阳底下没感觉。今天周末这里还是挺多人的。My dear sweet child, it's what I live for, to help unfortunate Murphy. Like yourself! Poor souls with no one else to turn to. I admit that in the past I've been a nasty. They were kidding when they called me, well, a witch. But you'll find it nowadays. I've mended all my ways, repented, seen the light and made a switch.